再创起地区的宣教策略，就是先在该地区的华人中做传福音和植堂的工作。因为上帝把很多华人带进这些国家，深信是有他的美意。作为一个华人差会，带领骨肉之亲的同胞归主是责无旁贷。相信有一天，这些华人信徒将会成为当地未得之民蒙福得救的管道。希望您会考虑投身与我们同工，去完成主所托付给我们叫万民做主门徒的大使命。深信您为神国度拓展的祷告、奉献和摆上，是他所悦纳的。好，感谢主。希望您会考虑与我们同工。阿门。我在7年多前，我跟我太太划船刚毕业的时候，我们就加入划船这个差会。当时我们教会没有参派过专职的宣教士、长宣的宣教士，我们也没有长宣过，只有短宣的经验。后来我们感谢神引导我们加入划船，就发现这是一个很有制度也累积了近20年经验的一个华人的差会。那在当中，差会就帮助我们很好的让一个预备出道的宣教士知道如何预备，教会如何成为一个差传的教会。宣教士去到宣教工厂之后，教会如何后方支援，差会提供我们后方支援。当宣教士要回来的时候呢，素质怎么安排回来结束任期，怎么回到教会，差会都有相当积累的经验，可以来协助宣教士跟教会。我们就感谢神，就渴望更多台湾的教会也认识到这个上帝预备的一个给华人教会的宣教平台。今天我想林安国牧师会有机会跟大家更多的来分享划船。我们自己跟划船这5年的一个宣教的经验，我们觉得非常的感恩，得到差会非常多的支持，也让我们这条路走得更加的顺畅。那待会林安国牧师我会有更多的分享。介绍一下林安国牧师林牧师呢现在是划船的一个资深的宣教的导师。那林牧师在神学院毕业，上帝就差派他去到印尼的苏门答腊有5年的时间的一个宣教。那后来因为印尼的排华，所以被迫要离开工厂。那上帝就带领林牧师去到美国，加拿大牧会也在富勒神学院进修宣教学，得到宣教学博士的学位。林牧师曾经在中国信徒布道会担任副长干事的服侍，教会担任主任牧师。上帝当时感动了一批在美国的华人教会的牧者，要来建造一个华人差会这样的平台，让华人教会可以投身在宣教当中。林牧师就跟一些宣教长辈来建立划船，并后来担任划船的总主任10多年的时间2、3年前退休之后退而不休，继续转为资深的宣教导师，在世界各地能够在神学院、在宣教工厂来培育年轻的宣教同工。感谢神，林牧师在宣教的实务的经验跟宣教的学士、牧会差会各方面，上帝来装备预备他，成为好像华人宣教的一个宝库。常常我们跟林牧师交流的时候，都得到非常及时很重要的一些的资讯我记得我刚刚加入到划船担任宣教士，我很挣扎，我到底在宣教工厂要多长的时间再回来台湾进修？是不是1年2年有个经验就回来进修呢？我记得有一次在一个新宣的特会，我刚好有些跟林牧师坐在一起，我就问他这个问题，林牧师就跟我说年轻的宣教士最重要的就是要在宣教工厂抓经验所以感谢主，我就觉得应该要更长的时间。事后我回想2年的经验还是太少了，5年至少5年，对我第一个宣教任期的帮助是非常的大的。那现在我回来进修，也希望有一些的一个学习林牧师仍然是非常慷慨的答应要作为我的指导老师。这样林牧师是一个非常愿意提携后进培养宣教同工的一个长辈。今天很感谢主预备林牧师来到台湾跟我们有限的分享，我们就将以下时间交给林牧师，我们就掌声欢迎。弟兄姊妹早安。早。
我呢今天穿了一件的印尼服因为呢我上次来台湾的时候其实是在台中有3对的夫妇，他们想要在台湾向印尼的那个的工人来传福音，所以我们就有几天的时间在台中的一个菜会的那个休息的房间的里面，我们有一段时间一同的来栽培。那么我非常的感恩的，因为过去呢我跑去印尼做宣教师觉得呢它是全世界最大的一个的回教的国家，那对那方面呢很有负担。可惜呢印尼政府呢不让我们居留，所以没有办法呢给他们赶了出来。但是感谢主呢，现在呢神把印尼的这些的回教的背景的带到台湾，带到我们的门前。那么我训练了几对的夫妇呢，他们现在都愿意跟这里的教会来配搭，就在这里呢向印尼的回教背景的人传福音。所以感谢主，其实呢宣教呢不一定跑得很远其实就在我们的门前。那么我更加的感恩呢，我就听到姐妹在南苏丹那边威克里夫来工作。我去过南苏丹2次，也去过呢威克里夫的 office， 因为我们香港也有一些的同工呢在里面一同的来参与。那么我为什么会去呢？南苏丹，就是其实呢，我的太太，我们还没有结婚以前呢，她就有一个负担，她想去非洲做宣教师，但是她一个的姐妹也就是多年以前呢，30-40年以前也找不到平台，也申请不到宣教师，所以她没有办法，她就留在香港，在那边呢做读经会的工作。后来呢，我从印尼回到香港，找太太，就把她抓到了，所以我们2个呢就去了印尼做宣教的工作。那么现在呢，我们呢退休了，预备退休，他就约我呢谈话交通了。他说呢，我已经跟你呢做宣教的工作跟了40年了那么现在呢是你跟我的时候了。我说跟你去哪里？他说去非洲。我说呢，哇！我现在呢预备呢静下来写写书或者是帮助年轻的宣教师。现在一下子要我跑非洲，哎呀，不要但是他说，我们呢尝试最少1年呢，我们抽一点的时间去那边最好我们去的时候带着一个的提摩太年轻的宣教师把他呢在那边工作的一段时间，工作做起来了。就把它放下。那么这样的模式呢，我觉得呢是我心里面最有负担、最想的，因为我们这样的年纪呢，自己能够留在一个跨文化的一个 setting 的里面呢，其实呢是长宣是不大容易适应语言的学习。但是如果呢，我们跟一对的年轻的同工去，然后做一段时间，帮助他们工作做起来，放下他们，我们再去呢开拓其他的工作。我觉得这个模式呢是非常的好。那么我在下个月我会去非洲的好几个岛毛里求斯，一个是留尼旺，一个是马达加斯加，这3个地方我预备去。因为呢80年代的时候就在那边呢开发了这几个的岛那么我其实呢，我是带那个的刚刚毕业的神学生去，他们有负担，我说来跟我去，我带你去非洲的一些的岛上面做传福音的工作。那么其中呢有一些就跟着我去了，我去了以后做了几个月我们呢带领了40-50人相信主了，教会建立起来，把他们放在那边。所以现在呢，这些的宣教士还是在那边几十年的工作。从呢毛里求斯就发展到了留尼旺，留尼旺是讲法语的，然后呢现在呢发展到了马达加斯加，在那边呢来开设教会的工作。所以呢80年代我这样的开始工作，那么现在呢我很有负担，很想去再看看他们
拜访他们，也在看到教会的发展的情形。那现在呢，去非洲呢，我也是有这样的负担，是我们现在呢在乌干达呢开始了双线了哈，华人的教会，我们5个月呢就开了一间的华人教会，然后呢我们去到北边边界刚果、南苏丹、乌干达的那一区的里面，过去呢也很少人去那边，没有水没有电，比较呢一个偏僻的地方。我们在那边呢帮助那边的教会建立、训练了当地的领袖，而且呢把一些的医疗，把呢一些的弟兄姊妹有专门的技术的哈，或者呢帮助养羊，或者是水电或者是怎么样耕种，带到了那一区的里面。所以我们需要呢很多的同工向这个方向来走。那么我去了2次的南苏丹，我们盼望了第3次去也能够呢带到呢年轻的弟兄姊妹去，但是呢南苏丹就打仗了现在呢还是呢比较乱一点所以不能够进去，所以求神呢来开路，使他那边呢能够安定下来，我们可以呢就是安排同工进去在那边来跟当地的同工来配搭，看看呢怎么样来职堂也好或者是领袖训练也好开拓事工也好，社区的建设我们都可以来参与的。所以求神呢来给我们这样的负担，也有这样的动力我们台湾的教会是大哥全世界的海外的教会大哥，4000间的教会，我们比呢北美洲多，北美呢